历史会记住这一天，2021年1月6日，美国民众占领了美国国会大厦。事件发生后，特朗普离奇地消失了。在他消失期间，发生了几件事。首先是他的所有社交账号在同一时间被封杀，然后他整个人也从此再也没有出现在公众的面前。一群记者追着白宫发言人问总统去哪了，也没有得到任何的回答。其次是在时隔12小时之后，白宫终于发出了一段特朗普认输的视频。在视频里，他痛快承认败选，痛骂来力挺自己的亲王军事暴徒，必须要为闯入国会的行为付出代价。看起来这个视频似乎没啥问题，不过有人从白宫发布的视频当中找到了一些诡异的地方。特朗普的这段认输的演讲似乎是通过 AI 换脸技术做的合成视频。在这段视频当中，特朗普标志性的表情和手部动作都没有了，全程只有两三个表情不断的重复，且他的表情和他说的话之间完全不匹配。放大一些细节后，可以看到脖子一出一领的现象，更有身体在动脸的位置却原地不动的 bug 出现。网友们纷纷激动的爬起来吃瓜，质疑白宫这段视频是假的，是 AI 合成的。甚至有网友脑洞大开的分析认为，特朗普在革命失败之后或许被软禁起来了。更诡异的是，在特朗普的推特被解封之后，发出来的第一条信息居然是我不会出现在权力交接仪式现场。发完这句话之后，推特就被莫名其妙的永久封号了。而且白宫也表示，现在总统不想见任何人，是不想出现还是不能出现，是不想见人还是见不到人。真的是令人浮想联翩，特朗普就这么人间蒸发了。当然了，咱吃瓜归吃瓜，这段视频到底是不是 AI 合成，还得等进一步核实和更多的技术分析。但不管真相到底如何，反正特朗普算是完了。即使现在没被软禁，下台之后也要坐牢，但凡夺权失败的人，没有一个有好下场的。而特朗普指挥的这场夺权的行动更是失败到无以复加。特朗普团队官员正在纷纷的跳船逃命，宣布辞职。特朗普怂，幕僚团队怂，支持者也怂了，他们就再也不用顾及什么了，终于可以放心大胆地送特朗普上路。甚至他们这伙财阀寡头真的有可能干脆直接将特朗普软禁起来，然后发布一个 AI 合成的认输视频，糊弄一下媒体和群众就完事了。不就是假传圣旨吗？这谁不会？ AI 换脸发言事件本身不管是真是假，其实都已经达到了从精神到肉体上灭掉特朗普威风的目的。毕竟亲耳听到他痛斥秦王军的人有几个不灰心的，至于这些话是不是特朗普说的还重要吗？就算将来他出来否认说那些话都不是自己说的，有用吗？有人听吗？有人信吗？有人理吗？有时候赝品是个好东西，杀人还能诛心。现在让我们坐等1月20号，不管届时传出消息是软禁还是判监都一样，白布一盖，唢呐一吹，送老特上路。1月6日，大批的特朗普支持者涌入国会大厦，想自由表达他们对美国大选的看法，但遭到了美国军警的对待。结局大家都知道，当大家都在睡觉时，我围观了全程，就像半夜看世界杯直播一样，4年一次。华盛顿警察局7日公布了暴徒们的照片，美国司法部要求民众积极地向 FBI 告密，以便将每一个暴徒抓捕归案。抓捕这些秦王之师的成员将成为拜登就职前的收尾工作，让他的支持者们看到美国好转的希望。秦王之师最悲哀的是遇到了一位胆怯自私的王者，董王未战先怂，投降自保了，见小利而忘命，至于大事而牺牲，他可不想把一家子都搭进去。众叛亲离的特朗普不值得同情和在意，他现在活着的
唯一价值就是背锅。美国建制派、美国主流媒体、美国盟友会将所有的矛盾甩在他一个人的身上，包括疫情问题、经济问题、外交问题，以此证明美国仍然是民族的灯塔，只是被特朗普暴徒们暂时的破坏了。美国有着强大的修复民族能力，强大到只需要四个小时把罪责都推给特朗普，美国这张嘴就不会死，美粉水军也有了狗粮，还会为美国涂脂抹粉，假装民主灯塔还在照亮他们的前程，然后一个个掉进沟里。特朗普甩锅甩了四年，结果成了最大的背锅侠，难道不是报应？200多名议员要求罢免他，蓬佩奥这条最忠实的走狗也在摩拳擦掌，好像这四年他们个个都是白莲花，只有特朗普才是魔鬼。其实无论是黑命贵还是秦王之师，都没有意识到根本问题在哪里。美国的机体正在腐烂，越是回避这些问题，美国就会越撕裂。天道好轮回，只有美国才可以拥有亮丽的风景线。第一，这是美国200多年历史中第一次由普通民众攻陷了象征美国最高权力中心的国会大厦，这是历史上的第一次，既然打破了思想的牢笼，变不可能为可能，那么这会是最后一次吗？思想解放的美国民众会告诉我们答案。第二，这是美国历史上第一次由美国总统号召支持者起来反抗不公的示威活动，这才是美国的思想解放运动。第三，失掉了美国的民主、人权、自由的底库，美国打着民主、人权、自由的旗号，在地球上肆意地干涉他国内政，但是这一次，脸书和推特竟然连美国总统的账号都禁言了，而唯一对美国总统开放的，竟然是被美国总统差点封杀的抖音，宣扬言论自由的美国，现在连总统都无法确保自己的言论自由了。不是说好了我不同意你的意见，但我会誓死地捍卫你说话的权利吗？第四，世界灯塔的美国遭到来自世界的嘲讽。对于这次占领美国国会事件，很多人嘲讽道，这是首次没有美国大使馆指挥的颜色革命，来自黎巴嫩外交官的评论最富有哲理。如果美国看到美国正在对美国做的事，美国肯定会入侵美国，并从美国暴政的手中解放美国。犀利小弟约翰逊直言这是耻辱。那么灯塔之国为何会发生占领国会事件？第一，善恶终有报，天道好轮回，不信抬头看苍天饶过谁，现在终于轮到自己了。第二，反噬，西方哲学家尼采曾说，你凝视着深渊时，深渊也在凝视着你。中国有句谚语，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没能扭转未来的董王，危险正向他袭来。第一，秦王失军失控，1月6号之前，内心矛盾的董王就像少女一样，既怕川粉不来，又怕川粉乱来。果然川粉不负众望，为了支持董王连任，直接攻陷了国会大厦，这让董王陷入了两难。他既不希望秦王军使用暴力，又想借助秦王军声势为自己争取谈判筹码，但是攻陷国会之后性质突变。佩洛西这个董王的老对头称秦王军为暴徒，美国媒体也一反常态地称秦王军为暴徒。虽然只有伊万卡称秦王军为美国的爱国者，但是眼看大事不妙，又删除了这条推文。果然都是屁股决定脑袋。第二，众叛亲离，正是彭斯的临阵倒戈，不仅浇灭了川普连任的最后希望，也激怒了场外的秦王军，就像倒下的第一块多米诺骨牌一样，眼看大势已去的川普，大家纷纷开始用辞职来跟他划清界限。比辞职更令人羞辱的是，有人开始密谋准备援引第25条修正案罢免川普，这其中有财政部长姆努钦，另一个就是蓬佩奥，反目的手下才是最可怕的敌人。